清肺化痰呀，肺热引起的那个咳嗽，最常见的一个是剧烈咳嗽，甚至发热，然后黄痰、嗓子疼，都这一系列的情况，甚至有些人胸痛。我们治疗的时候，主要就是清肺化痰为主，但是具体到每个人身上，也可能这是阴虚体质的病人，也许是一个气虚体质的病人，也许是一个肝火旺的病人。那么这个治疗是我们在治疗的过程中加减或者配伍中的一些问题，最终还是回到医生这儿，可能才能给你把这个选好把好关。是这样的，如果您要是只是一个感冒然后你有一个明确的受凉的过程有明确的平时也是怕凉的状态，感冒冲剂可以吃。如果您要是觉得平时就偏火一点，然后一上来就嗓子疼得厉害甚至咽喉都红肿的也是恶寒轻发热重的这样情况，您可以选一些什么柴茵口服液呀疏风解毒就是这种解表，一个是刚才说那个辛温解表的，这种用一个辛凉解表的，选这些药所以就说我们实际上经常不光是我们的患者，有时候我们的西医医生也是不太明白哪个是寒的热的，我们也在做这方面的解释。但是大多数情况你要特别轻的话，你可以选这些药，特别不建议一上来用清热解毒药。但是你要是化脓性扁桃体炎，你可以用清热。比方说病人说哎呀，我上来用了一个特别凉的药可以没问题，因为你化扁了确实是热毒重，毒重的时候我们才用清热解毒药，您可以在那个说明书上看一下。另外如果真的是你已经在医院看过了，您现在也确定是气管炎，是肺热的，我们常见的一些羚羊清肺呀，还有那个清肺消炎丸还有一些其他的一些那个复方仙竹粒，这些都是根据病人不同情况要选择的。